資本市場正在經歷前所未有的挑戰，怎樣可以在瞬息萬變的市場中立於不敗之地？怎樣可以早人一步攀上行業的風口？我們要把握第一的時間，掌握第一手的資訊。我們今天就一起來回顧一下這一個禮拜的金融要聞。中國富豪重返澳洲買樓，物業本息離豪宅首購量激增。買澳洲房產一直都是華人的主要投資手段，在過去幾年主要的城市住宅的房產有不錯的表現，今天呢恐怕呢又有新的競爭者加入了。根據澳洲金融評論報導指出，渴望重返澳洲的高檔住宅市場的中國富豪呢正在不停地飆升，他們呢就走出了防疫閉關隔住了三年的中國啦。目前呢中澳關係呢也有所改善了，隔離措施取消啦，護照的重新發放啦，同埋國際航班的恢復呢，都意味著呢啲好有錢的中國買家呢又會慢慢咁回歸返澳洲市場啦。大家好，我係澳洲 Alison 老師，我嘅頻道係關於澳洲生活、澳洲理財同埋澳洲房產㗎。我係澳洲嘅房地產導師、澳洲嘅執業律師、澳洲同埋香港嘅持牌地產中介代理，亦都係新書《澳洲樓打造財務自由》嘅作者。以下嘅內容純粹係我個人意見嘅分享，並唔存在任何投資嘅建議㗎。如果你是想收听普通话的话，请在本台的 Feature Channel 里面找到我们的普通话频道。上个礼拜六一个来自中国的客户刚刚好到达，就带了1亿的澳纸来买房。这位客人想在墨尔本最贵的区 Tura 那里买一套最少占地2000坪和是有6间房的豪宅。Tura 是墨尔本最贵的区域，也是我很想入去住的 suburb， 中位价已经去到519万澳纸的了。千万豪宅在 Tura 那里是周围都是的。目前回归澳洲市场的中国客户主要有两类，第一类就是那些通过重大的投资签证，就是 Significant Investment Visa 获得居留权的中国人，咁同埋咧返回澳洲嘅永久居民啦。咁第二类咧就系想为小朋友上学买房嘅父母，因为佢哋嘅小朋友咧就要翻嚟学校嗰度读书啦。咁毕竟咧澳洲各大城市嘅租楼房咧都喺度加剧啦，面临咧就系天价租金啦。咁留学生咧亦都系好难去租到楼噶。咁所以咧好多时咧比较有钱嘅中国家长咧都会直接买楼噶。仲有中介表示咧，佢哋每个礼拜咧都要接待呢个60到70批嘅中国买家啦，睇房量咧相当于系新冠疫情嘅10倍啊！咁睇呢啲房产嘅中国买家咧，又有钱又有买楼嘅决心。咁即使海外人士嘅购房印花税咧系要缴交额外嘅费用咧，包括 FIRB 申请费啦、律师费啦同埋印花税咧，但中国买家咧都一啲都唔介意噶。咁唔單單係澳洲嘅高端住宅區受到中國人嘅青睞啦，一啲價格咧比較有優勢嘅房產啦，就嚟喺公寓啦，亦都係好受中國年輕人嘅歡迎㗎。咁澳洲媒體咧分析其中一個主要嘅原因咧，就係中國咧已經出現咗人口嘅增長倒退啦，而澳洲咧就預測咗未來嗰幾十年咧依然都係會保持人口嘅增長㗎。咁就係咁啦，中國嘅房產咧就失去咗吸引力啦。咁由投資角度嚟睇咧，中國嘅年輕人咧就更加注意澳洲房產啦。咁中國嘅領先房地產網站居外就表示啦，估計喺2023年啊，中國買家咧就將會喺澳洲市場投資48億嘅澳紙噶，咁係2022年嘅2倍嚟嘅。咁隨住移民嘅涌入，澳洲嘅樓市加速上漲，想買樓嘅朋友咧一定要捉緊時間，盡快入市啦。第二則新聞，澳洲人咧將會喺不久嘅將來咧可以接種第5針噶，如果唔按時接種嘅話咧，就可能會降低保護。2月20日咧，澳洲18歲或者以上嘅成年人咧，只要係過去6個月冇接種過任何新冠疫苗啦，冇確診過新冠啦，并且咧总接种嘅数量咧唔超过4次嘅话咧，都可以再接种1劑嘅疫苗噶，就即系话咧系第5針啦。咁好多人都话啦，喂，咁我点解第4針都冇打，第5針就要开始嚟打嘅？咁啊，根据卫生部嘅数据统计啦，截至今年嘅1月咧，澳洲成年人咧系有72% 嘅人咧中咗第3劑噶，咁但系咧就系得44% 嘅人咧系中咗第4劑噶，咁即系话咧错过咗1針会发生咩事咧？咁对于呢一样嘢咧 ，Monash 大学嘅副教授 James 就表示，其实我哋需要考虑嘅咧系嗰个人最后一次接种是几时之前啦，而唔系佢哋具体打咗几多支疫苗针。第4針嘅证据显示啦，打过疫苗嘅人咧系会受到几个月嘅保护噶，咁但系咧保护嘅作用咧就相对地咧会比较快降到去第3針嘅水平噶。
亦即系话咧，呢啲重复嘅加强针咧，似乎就会提供几个月嘅额外保护啦。并且咧，每一次加强针之间咧系要隔六个月噶。咁如果咧你呢个期间就已经感染咗新冠嘅话咧，再想要接种加强疫苗嘅话咧，就要等六个月之后啦。尤其是咧，目前澳洲当局咧都系非常之鼓励符合条件嘅人咧继续去接种疫苗嘅。尤其是喺冬季即将来临啦，沙轮嘅流感咧亦都逐渐嚟袭啦。仲有咧就要提前做好防护。咁目前咧，对于唔同嘅人群嚟讲咧，应该选择边一种疫苗呢？对于60岁以下嘅成年人嚟讲咧，目前两剂嘅疫苗啦，澳洲嘅免疫技术咨询小组咧 ，ATAGI 咧就推荐辉瑞啦、Moderna 啦或者系 Novavax 噶，而唔系咧阿斯利康噶。咁而60岁以上嘅人咧就冇首选嘅品牌嘅。咁对于孕妇嚟讲咧，推荐咧就系用辉瑞或者 Moderna 噶。咁 Novavax 咧都系一种选择嚟噶。但是呢就不建议去用阿斯利康啦。咁对于六个月去到五岁的小朋友呢，如果是冇必要的话呢，就不需要接种新冠疫苗啦。咁去到而家应该接哪一种加强针呢？对于小朋友来讲呢，辉瑞疫苗是唯一一款被批准用于5至17岁儿童的加强针疫苗。咁成年人呢是可以有好多选择的。就例如有辉瑞啦、辉瑞二价啦、Moderna 啦、Moderna 二价啦，都是可以选择的。咁喺某啲情况来讲呢，阿斯利康同埋 Novavax 咧系可以作为成年人嘅加强针嘅选择噶。第三则新闻啦，印度移民咧就正在放弃加拿大嘅身份，转移选择澳洲。咁啊，最近啦，澳洲媒体 SBS 嘅报道咧就系话，好多近年已经千辛万苦移民到加拿大嘅印度人咧，正在千方百计咁样咧想再次移民过嚟澳洲。咁到底系咩原因令到咁多印度人作出呢一种影响一生嘅决定咧？咁当然啦，呢啲印度移民咧就会有一啲好有趣嘅观点。就例如气候啊，咁印度人话咧，佢哋好难挨得过加拿大嘅冬天。听讲咧，好多人咧喺落雪嘅季节嗰度咧，长期被逼匿喺屋企嗰度咧，有抑郁症噶。呢一种咧就叫做季节性情绪失调啦。咁就系占咗加拿大抑郁症嘅患者咧1/10噶。咁其次咧就系生活环境啦。印度人咧就话加拿大政府咧发放签证咧就太慷慨啊，招嚟咗好多大量嘅廉价劳工，咁就降低咗咧移民人口嘅质量噶。咁另外咧，加拿大嘅社交媒体咧，亦都系充斥住好多吸毒啊、有枪啊同埋黑社会嘅传闻噶。咁第三咧就系对于疫情嘅控制啦。印度人就话咧，澳洲政府咧喺呢两年疫情嘅期间咧，措施十分之得意，就兼顾咗咧佢哋移居去南半球嘅决心啦。佢哋就话啦，其他国家咧都冇好似澳洲咁样噶，喺疫情嚟讲咧，系俾到佢哋嘅人民咁多嘅经济支援噶。咁第四原因咧就系工作机会啦。有印度人咧就认为咧喺澳洲咧更加容易找工作噶。咁咧最低工资咧亦都系比较高噶。咁啊，根据 OECD 嘅一份报告啦，澳洲对于高学历嘅人嚟讲咧，吸引力系居高第一位噶。加拿大咧只不过系排第5嘅啫。咁亦都系有印度人话啦，虽然喺澳洲生活咧经济更加稳定啊，但是他们都很怀念加拿大那种社区感的。那里的人呢似乎更加热心互助，有人呢考虑之后搬回去加拿大那里养老的。比起加拿大和澳洲，是华人准备移民的必备功课来的。那两个国家的国土面积和人口的规模接近，那社会保障的制度呢都是类似的。那我身边其实很多人呢选择移民去澳洲的原因呢都是气候的。例如说墨尔本的气候呢其实全年呢都是温和的。虽然冬天呢就比较长啦。一年我哋都有四季，但系咧，其实我哋冻嘅日子咧都唔会系好冻噶，着一件长袖衫或者加件外套咧就已经搞得掂噶啦，都唔会系去到零度或者以下噶。咁其实夏天都好舒服啊，超高温嘅日子咧其实都系得几日嘅啫。咁诶，即系可以话啦，墨尔本全年其实一年几嘅温度咧都系喺10几、20几度之间噶，咁咧系好适合生活噶。咁而对于嗰啲追求更加好嘅环境体验嘅人嚟讲咧，黄金海岸同埋布里斯本咧系有住更加好嘅气候啦，同埋更加靓嘅自然观景噶。咁移民澳洲咧，除咗系气候系有绝对嘅优势之外咧，咁咧讲到去生活环境同埋就业机会嚟讲咧，咁可能咧每一个人都会有唔同嘅体验噶。咁唔知道大家想去边一个国家嗰度生活咧？其实我觉得去边度生活咧都冇所谓嘅，最紧要咧嗰个国家系适合自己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睇我之前嗰套影片系对比唔同国家嘅，大家可以去呢一条片嗰度睇下。好啦，最后则新闻啦，澳洲嘅房屋上市量咧系暴跌噶，房东咧都系喺度等紧个价格上涨噶。咁目前咧，由于澳洲嘅上市房源系好少，买家咧迅速地咧喺房地产市场嘅低迷之中咧就失去咗议价嘅优势啦。咁就根据 SQM Research 嘅数据显示咧，
今年一月份的新房上市挂牌量下降了 19.6%， 就是去到42,409套的，那是三年来最低的水平。墨尔本新楼上市的挂牌量呢跌幅是最大的，就是有 21.2%， 其次呢就是阿德莱德了，跌幅呢就是 19%。帕斯坎培和达尔文等住买的楼亦都是大幅下跌，而悉尼、布里斯本和 Hobart 的房源就相对起比较多一点。 SKM Research 的董事总经理 Louis Christopher 就表示，总括而言，业主认为现在其实不是卖房的好时机，因为他们觉得房地产市场很快就会复苏。除此之外，很多卖家都是没有立即卖楼的需要的，所以即使现在看起来是好像是买家市场一样，但其实买家选择是很少的。因为市面上的楼盘是很少，所以买家和买家之间的竞争是十分之激烈的。与此同时，借贷成本不断上升，亦都是削弱了买家追逐平货的能力的。那些希望可以在加息周期那里买平楼的人，恐怕就要失望了。好啦，我哋今期嘅新闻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哋今集嘅内容嘅话呢，唔好唔记得点赞啦，亦都係欢迎转发我呢条片啦，同埋俾我留言㗎。未 subscribe 我 channel 嘅人呢，就记得 subscribe 我啦，唔好错过每一个礼拜嘅精彩新闻要闻回顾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嘅时间嚟到呢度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